在我们现场特别来宾，林俊宪委员、蓝轩小姐、唐湘龙先生、费鸿泰委员、周家祺屏东市长候选人、王宏威议员。好，那么南北韩哇，最近很紧张哈。北韩呢，把飞弹呢这个射越界啊，是韩战以后的第一个例子啊。那而且他们还互射啊，你射我，我射你啊。那南韩军方说，北韩连续2天在试射飞弹。南韩军方说，好像发了1枚远程、2枚短程的弹道飞弹啊，所以呢有远程有近程的哈。那另外呢，这个尹锡悦南韩总统很生气了哈，说你是具体侵略我们的领土嘛，你要付出明确的代价。尤其南韩才发生这个几他事件哈，他昨天一天就发射了25个飞弹，花了多少钱呢？花了7500万美元，等于是一天烧掉24亿。那北韩一年从中国大陆进口的米吃的米啊，也就这个钱，一天就打掉了啊。所以这个军事武器都会非常花钱，这边看得出来哈。今天又发哦，那昨天发25枚，今天又射飞弹。日本3个县发布空袭警报哦，日本很紧张，打到日本来了啊，有时候常常经过日本上空啊。那另外呢，美国跟南韩外长通电话，谴责北韩发射飞弹挑衅啊，谴责又怎样呢？他也不怕你谴责啊。那因为呢，北韩今天朝日本海连环射已有洲际弹道飞弹，所以呢，日本首相也说绝不宽恕暴行。但是你们光嘴巴讲，那怎么不宽恕？怎么惩罚他呢？对不对？你全世界已经对他做经济封锁了，这个也封锁，那个也封锁，他反正就是这样子的哦。你要把他怎样？除非你打他哦。那外国媒体分析说，金正恩为什么大量射弹呢？说因为呢，美国呢应该要承认北韩是核武国，不能再忽视威胁了。他们觉得啊，你小弟弟没有几个核弹没关系啊，好像没有那么重视他。哦，不对了，哦，已经不是了，哦，而且呢，这个北韩呢也好像也威胁了，我也要用核弹，哦，那边俄罗斯要用核武，这边要核武啊。那这个北韩怎么讲？说你美国国防部啊想要颠覆北韩政权。所以呢，北韩就说你美韩联合演习啊，如果呢我被袭击，我要动用核武，就北韩有威胁用核武，俄罗斯有威胁用核武，这它听起来有点毛骨悚然。大家都用核武，这个潘朵拉盒子打开啊，真的蛮麻烦的啊。纽约时报也说，俄罗斯军事高层在讨论什么时候在乌克兰使用战术核武，都想搞这个东西啊。好，我们看一下。 북한이 오늘 오전에 또다시 동해상으로 탄도미사일을 발사했습니다. 어제에 이어 이틀 연속 미사일 도발을 감행한 건데요. 一连2天，北韩疯狂发射飞弹。周4上午发射的，一度传出飞越日本上空，让日本政府对宫城、山形、新系3县发出国家警报，北陆新干线也紧急停驶。建物の中か地下街や地下にある駅などに避難するよう呼びかけています。 没想到乌龙一场，因为飞弹最后似乎没有通过日本上空，日本防卫省也出面证实是自卫队跟丢了飞弹。また7時40分頃に発射されたものは日本列島を越えて飛翔する可能性があると探知しましたので、ミサイルは日本列島を越えず日本海上空にて消失したことが確認されましたので。 这枚飞弹飞行距离长达760公里，初步研判是 ICBM， 也就是洲际弹道飞弹。更让人惊讶的是，飞弹在日本海上空弹头和推进器中途分离，让日本自卫队的追踪作业措手不及。 이에 따라 군은 중장거리급 이상으로 추정하는 것으로 전해졌습니다. 오늘 쏜 미사일이 대륙간 탄도미사일일 가능성도 군은 분석 중인 것으로 알려졌습니다. 북한은 올해 들어 탄도미사일을 30차례 쐈고 순항미사일을 3차례 발사했습니다. 事实上，除了这枚从平壤顺安一带发射的飞弹外，北韩在当地时间早上8点多，又从另一个地点接连向日本海试射2枚短程飞弹。北韩一连2天疯狂试射将近30枚飞弹，也危及东北亚的飞行安全。 국토부는 북한과 일본을 경유하는 동해상 일부 항공로를 어제 오전 10시 58분부터 오늘 오전 11시 5분까지 폐쇄한다고 설명했습니다. 南韩政府周3早上就关闭东海航道，恐影响33架次的班机起降。早上再度前往焚香所向梨泰院踩踏意外事件罹难者致意的南韩总统尹锡悦，也匆匆折返办公室应对北韩威胁。香龙，你觉得北韩干嘛？
我觉得留意一下朝鲜，因为他最近的活跃度提高了，就像是修火山，好像重新开始活动一样。那我在看朝鲜的这种的重新的恢复活动，大概有几个时间点。我觉得从环台军演，从裴洛西落地之后，解放军台湾环台兵军演之后，朝鲜就开始了第一阶段的升级，他也开始跟着活跃，那个是基本认知。台海跟南北韩之间，在地缘冲突上面是有联动性的。第二个是北京的20大，北京的20大之后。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到，就是说最近北京在20大之后开始重新恢复外交活动，第一个邀访的对象呢是越南。那其实越南、朝鲜、中国这3个都是社会主义国家，它的联动性是很高的。那我在看的是说，当习近平把在20大之后的第一个大外交的邀访，邀的是越南的总书记阮富仲，而且谈得超级好。我觉得中越之间的关系，在1979年之后，当下最好，会让你觉得过去的都算了，甚至于可能连南海的过去的争议都一并在短时间之内可能会有突破性的进展。那对中国来讲，地缘上面，中国的周围大概最后一个环节呢，就是朝鲜。第3个就是说，在俄乌战争发生之后，朝鲜呢急着要表现了，就是这。乌克兰、台湾跟朝半岛是3个地球上面呢最容易呢发生冲突的地方，所以它彼此之间呢本来就会呢相互的观望。最近对核武器的讨论，当然能量升高了很多。平常呢你在射飞弹，大家不太有感觉，可当今天有关于核武器，尤其战术核武器的使用，成为国际的一些呢军事冲突讨论的主流的时候，我觉得朝鲜刷存在感的那个味道是很浓的。这个必须要回到朝鲜本身，刚刚的主持人提到，他所射出来的导弹，你算他都花不少钱。如果你注意到呢，俄罗斯现在射导弹都很省着用，可是朝鲜可以这样子用，我们都认为他一穷2白。可他射导弹的时候呢，好像不太是钱的感觉，到底是在消耗弹药呢，还是其实我们对朝鲜的估算呢有错误？最后，我认为对朝鲜来讲最重要的是，他在给尹锡悦下马威。尹锡悦5月9号上来到现在为止，不过半年的时间呢，把整个的韩国搞得一塌糊涂。不要说呢，这次的事件账一定算在他身上，那个基本上就显示整个韩国现在的所有的社会人心，把尹锡悦当作是一个最佳仇恨对象，不管什么事情我就找尹锡悦算账。他的民调呢，其实呢剩下两成，就是西方的媒体做，甚至不到2成，只有18%。大家都认为呢，除了已经下台的特拉斯之外，全世界呢民主国家里面领导人声望最低的就是尹锡悦了。这时候呢，又发生了呢现在梨泰院的事件了之后，用射飞弹告诉大家，就是说。现在尹锡悦上来了之后，他以为用一种过度亲美的政策跟美国，因为尹锡悦是做到连朴槿惠的爸爸朴正熙呢都没有这么的亲美，尹锡悦几乎是直接亲在美国的屁股上面。当你今天呢亲在美国的屁股上面的时候呢，已经完全的脱离了韩国。韩国过去不管你是保守派、进步派，都没有像尹锡悦这样啊。可是今天当你走到这个位置的时候，第一个从中国的角度来讲，朝鲜你就射吧，我也不拦你了，我拦你干嘛呢？你看看那个尹锡悦，反正基本上面除了经济上面想利用中国之外，其他的都在离中国越来越远。那我就在旁边看，以前通常朝鲜如果说有这么强的一个军事的试探的时候，中国多半会在后面扮演一个就是拉着角色，希望呢就是说朝鲜呢不要做得太过头，避免呢在这中朝的边境上面呢也产生军事压力。毕竟中国已经呢把东北的发展对中国现在是很重要的，东北亚的稳定对中国。对，之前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到，就是习近平在他的过去半年里面，他离开北京只去3个地方，他只到香港，只到新疆，只到东北。东北很重要啊，所以他希望东北亚呢是稳定的。但是以最近朝鲜的动作来看，中国的思考正在改变。我们可以观察一下，接下去，我认为金正恩跟习近平见面的时间不远了。好，白宫的国家安全会议发言人科比说呢，北韩秘密提供俄罗斯大量炮弹对付乌克兰，中国现在不敢给北韩去给。
哦，他不仅没射飞弹花很多钱，还给你很多的弹药。来，黄大雄，我想这个讯息应该是真的哦。对北韩而言，他最讨厌就是最近啊，就美国跟韩国啊对联合军演，韩国出动的飞机的架次有史以来最多，这个当然对北韩就很不爽。北韩被美国经济封锁了多少年呢？让北韩不知恨得要死。我相信北韩某种程度可能已经拥有了核武的投射能力啊。那他现在对北韩而言，他的朋友是谁？他的朋友大概就第一名叫做俄罗斯，第二名中国大陆。对，俄罗斯有难，他当然，所以我觉得这个讯息是对的了哈。这个他当然，两国又这个有接壤。从北韩过去的武器大量去援助到乌克兰的前线，这是非常非常有可能的哈。那对美国而言，你美国敢对他动武吗？你日本敢对他动武吗？尤其是南韩，你敢对他动武吗？在军力上哈，也许这个是美国和日本远远的超过他们。问题是北韩敢打，你美国敢不敢打？南韩敢不敢打？在38度线啊，他那个火炮就直接可以打到汉城啊，我还不要用飞弹，所以韩国只会叫了。但是我想北韩，我所了解北韩他主要的目标并不在南韩，北韩人并不仇视啊南韩，但是问题是南韩如果说你一直要跟美国每天的军事演习对抗的就是这个目标就是北韩当然会做出这种反应。另外。北韩大概每一段时间都会做出这样的一个核恐吓啦，但实际上刚刚费委员提到的说，那北韩还有没有投射能力？核武器有没有投射能力？就是说核武器基本上啊，它是很复杂的，它必须要有载具，另外它还必须要有它足够的投射能力。现在在美国估计啊，但北韩现在没有具有这样的能力，它这个几年内啊，就担心几年内他们取得，但北韩它不得不做这样的一种核恐吓啦，因为最近就是说，第一个，北韩每隔一段时间就会凸显它的存在。第二呢，它现在跟南韩的关系，确实跟比以前有一点不一样，就是南韩这位总统是属于亲美派的，再加上南韩在俄乌战争啊大出风头啊，因为韩国制的武器啊现在大卖啊，在乌克兰战场上啊，几乎就是它的武器实验场。像中东啦，包括印度啦，包括波兰，很多东欧国家现在都大笔订单去买韩国做的武器。如果不计较核武器啊，韩国现在的军火的制造能力，还有它的军队等等啊，大概传统武器来讲的话，它还打北韩啊，北韩根本完全不是他的对手。韩国制的从战斗机啦，什么步兵装甲车啦，什么自走炮啦等等啊，现在是变得很火热，大卖了哈。所以基本上北韩当然必须要秀一下它的肌肉。另外就是我认为北韩也有更严酷的一个内部压力，就是说，因为现在世界经济景气很不好了，那北韩的经济压力从外界看不到清楚来讲的话，如果当中国啦、俄罗斯，那世界大家都已经苦哈哈的，那北韩承受的压力一定会更大，所以他会把武器给俄罗斯那个合理啦，因为很多国家都发俄罗斯的战争财了，包括印度也是啦，就是说他们会用一些武器换更便宜的石油、更便宜的天然气，只是啊，北韩这样的一个挑衅举动，有时候会带来一个反效果，例如日本，我是觉得日本反而看到这种状况啊，他会利用这样的一种威胁啊。他的民意就会升高，就赞成他修宪，赞成日本解除军事上的束缚。日本现在啊，急于想要做的就是他要自己做他的中短程的导弹，尤其他中程的那种导弹。所以像这样的威胁来讲的话，对日本对他来讲，他就是一个他可以利用的一种提高民意支持他修宪啊，民意支持他日本提高自卫能力的一个动能嘛。所以如果这样的话，我们当然不愿意看到说那个区域性的那种武力竞赛出现。可是北韩他不得不了，他有内外的很多的问题，他固定一段时间他都要做这样的一个演出了。日本防卫省考虑2030年要部署极音速飞弹。现在全世界能做极音速没几个哈，老共好像可以。
这个俄罗斯可以，美国最近说实验成功了，哦，所以日本呢，它也要部署极音速的飞弹哦，所以呢都要搞这东西，让你非常快，而且非常难拦截。